精彩了，跳得非常精致，完美完美完美，开心疯了。我觉得他们的翻跟头方法太厉害了，真的。我觉得他们非常有把握，所以我就是相信了他们啊、最终没有太紧张，但是我觉得我妈妈非常紧张，我觉得她看所有的比赛都会有一点点。比较喜欢看那种新兴一下的新兴一点的项目。是的，对对对，包括街舞我觉得也会很精彩，看看能不能抽出时间看到。